老铁们投资个新设备啊，待会儿用这个录，大伙儿看看效果咋样。刚又吹牛了啊！别人投资个新设备让我给借来了，看看效果咋样。如果反响好的话，年入我也安排一台。大伙儿实话实说啊，这玩意儿可贵了，我得修老了车了才能挣回来。下面我就带着他去一家工厂给一辆小叉车修离合器。解放双手了啊！我一个人就能录视频了，看着也不那么抖了，不晕车了。那个啊，还得自己试一下，离合器抬到头也不走道啊。今天又动上了，多少还能走点道。昨天是一点也不走了，干啥事儿呢？是那灭火器的事吗？不是吧？就离合器呗。啊？哎呀，怎的？那个，哎呦，这玩意儿还有锁呢。嗯。调多少回了？这实在是调不了了，这是。我操，这轮胎还干呢？这轮胎太狠了，杀到头了。有3轮吗？有啊。把那靴往里抹点。零一片磨没了，我说这压盘也行吗？这压盘都老瓢了，磨的这多深沟了，是不是也不行了？也难为他走道了，就这玩意儿了，多少还能让你走点道呢。要换掌了，压盘应该没事。对，你要是早换就是换片，压盘没事。哟我操！这有扯淡的吗？溜着藤没料理，回家胖哥不点埋汰我。那你是那啥，肯定是没有平台会钱。老粉丝人多的话，让他小气一点。你试试摇吧，大招。行吗？